这里是天津卫视，非你莫属。欢迎十二位企业家，欢迎主面试官涂磊。好，欢迎来到天津卫视，非你莫属。我是涂磊，欢迎来到现场的所有的观众朋友们，欢迎你们。好，今天我们一开始依然进入我们的工作高手的板块。今天要有请到的这位工作高手，那真正是传统意义上的高手，武林高手啊。我们先来看看他的一段先导片。拳打得怎么样？真的，我浑身都起鸡皮疙瘩。身材很性感。其实女性的力量感会更美一些。其实，我的感受，就女人真的比我们男人强。真的，我们男人真的不如女人，真的不如。包括在生活当中，的确是我们离不开女人，不是女人离不开我们。你会发现很多女人带着孩子过得好好的，真的。男人带着孩子没女人就不行。是，真的是这样的。其实女人在坚持力上、忍耐力上、爆发力上，对于生活的勇敢上，真的远胜于我们男人。我们刚才片子里面的这位女主角，我来念一下她的个人荣誉啊：中国第一个打俄罗斯龙斗的女选手 ，WBC MMA 首条女子金腰带得主，中级格斗综合搏击对抗赛冠军。WBC 综合搏击中美国际对抗赛冠军，中泰对抗赛冠军，武林风 K1 中美国际对抗赛冠军，中俄国际对抗赛冠军，中日国际对抗赛冠军，昆仑决国际对抗赛三连冠。有过这种在生活当中直面恐惧的经验的人就会知道，这种赛事你直面对手的时候，你内心是需要强大的力量的，因为你知道可能不止一个回合、两个回合、三个回合，而是要直到你倒下为止。接下来我们就掌声有请这位工作高手。嘿，大家好，大家好，哇哦，主持人好。来，您先介绍一下自己啊。Hello， 大家好，我是人送绰号“搏击玫瑰”唐金。哦，很高兴认识大家。这么小啊，跟那个原来泰森的经纪人一个名字。哎，您刚才最后一下，那是什么动作？啊，这个是西法。啊，就我这样的，就是几个能对抗你啊？哎呀，这个怎么说呢？我要说实话吧，我觉得你肯定要说实话，没男人肯定觉得没自信。没关系，这是你的专业，这没法比的啊。要不然咱们俩打一下？不，我小样。我告诉你，接受自己的平凡，接受自己的懦弱，你才可能创造出勇敢和不平凡。我敢承认呢，涂老师，我在他面前就是懦弱的。涂老师刚才，但这不妨碍我，如果真的遇到危险的时候，如果只有男女我们这两个人，我依然可以冲到前面，虽然我不如他，但我敢。好，那就够了啊。这男人不男人不是说你真的打得过打不过，而是你敢不敢出手，这最重要，是吧？是。你有没有发现他脸上有点那个？长得像曾花，对，有点像花姐，不是说她完全长得像啊，是她脸上有一种气质啊，特别像花姐那种很坚强、
很吃苦耐劳那种。我们这儿一企业家，那个蓬勃的生命力，那种旺盛，对对对，一定也非常漂亮，是吗？对，那没见过非常夸自己的。这个，请您来呢，是作为工作高手的身份，因为在您的这个行业当中，你已经取得了不菲的成绩啊。所以我们首先在这个不平凡的光环之后，要了解一下您的平凡之处，就是您从什么时候开始学习这个的？这个呢，其实说来有点话长了，因为我真正习武的时候我已经20多岁了。其实我能走上这条路，我觉得应该是感谢这个金庸、古龙这些大师，武侠小说大师吧。我们也看这么没戏。如果说我觉得我生在古代的话，我绝对是这种行侠仗义、走江湖的这样的一位侠。你喜欢金庸、古龙笔下哪个女主角？其实你看，穆桂英啊，不是金庸、古龙这个笔下的哈，但是我比较喜欢她这样的这种的，更大气的。对，我比较喜欢这样的。对，她很像那个《欢乐颂》里面那个风四娘。就是又漂亮，然后又帅丽，然后性格又开朗。您学的第一个武术门派是什么？大成拳。传统武术。对，因为它是通过好的这样的站桩的这样的功法来提升你的这种内劲儿的。那后来怎么打上比赛了呢？也是一次偶然的机会吧。我记得当年的时候呢，也是当时有一个美国的经纪人，他叫庞先生，然后呢，他当时呢就说啊，我想组建这种国际级的大赛，但是我要找这种的美女打架，就觉得说这个找这种形象好的，然后但是呢他这个功夫又好的，他找这样的人。当时呢他找到我当时的这个教练了，也就是我现在的师傅。妹妹，你别说，你在你这行业里面绝对算美女。哎呀，谢谢。绝对算美女。谢谢。但我看你脸上好像也应该受过伤。对，受了好多伤。有肿的地方。对。你刚才说话的时候手一直在动，我感觉你这不像打拳的手，这不像打拳手。他手还挺纤细的。还涂了指甲红。对。你不像打拳的手。我跟您这么说了，主持人老师，毕竟我是一个女同志，我觉得。我脱了服装，我脱了擂台上的这种服装呢，那么我在底下我就是一个时尚的女性，我可以穿裙子，我可以穿高跟鞋，因为我是一个女人。那我上擂台以后呢，那么我就是，那就是我的职业，就得让我这种拼。而且这个擂台上呢是必须有一个胜者。所以这么多年呢，打了好多的比赛，我的胜率还是非常的高的。56战，48胜，3平5负。哈哈，谢谢。您跟我们说一次这个擂台上的比赛印象最深刻的一次。那个女孩啊，就是她比我矮不了多少，就是我的个子属于是比较高的了。她也1米7吧。啊，我1米7071呢。啊。然后她那个，你看咱俩比比。那是。然后那个。请来的工作高手都喜欢奚落我。啊，来来来。但是他的下盘的力量非常的稳啊，这是我能看着。但是我当时我的教练呢给我准备的这个战术呢非常好，他说你上去以后，先裁判还开始的时候，你马上就冲着去进攻，不要给他这种就是让他适应擂台这种机会。正好他这个有点晕的时候呢，他近身抱我腿的时候，就这时候每次打比赛时候，我最喜欢别人主动过来抱我了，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省着我去主动抱他再摔他呀，他过来抱我，这是我最喜欢的，我好进入地面缠斗啊。待会儿我找一个人抱一下你。也可以，没问题。啊。他过来抱我腿想摔我的时候，正好做了一个这样的，反夹头的，这个用我们的专业术语来说呢叫断头锁，我怕他跑了呀。我听不懂，找个人来演示一下。来来，陈不可来断头锁来试一下来。哎呀。就是装个样子，我们看看啊。来，好好，抱住腿。你看，这时候，因为你看我这时候是夹出这个头了，因为那时候呢，他的力量呢也比我大，我怕他跑，所以我当时做的是跳起来盘着他腰上。哎，我当时我是这样的盘住的，夹的腿，然后他力量特别大，是什么呢？盘的。他直接把我拽起来，给我这样连续砸了4下。他这样把你。抱起来，起来砸腰，砸了4下。对，连续往擂台上砸了4下。但是这时候呢，我是盘住他的脖子，我始终是没放开，因为我知道他摔了你4下，你都没松。没松啊，就是紧紧的缠着。其实是很容易松的。很容易松。他砸了你4下。砸1下的话，如果是意志不坚定的话，你肯定就腰会砸断。那肯定是，但是我就死活不松，因为我松开，我知道倒下的肯定就是我了。最后我用三角锁把他给解决了。他拍地面了。他拍地了。
这一位啊，就刚才跟您配合的这一位，傅恒老师，他一直以来有一个最骄傲的方式，就是5分钟搞定投资人吧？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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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对他的嘴很厉害，很厉害，但是同时他也非常喜欢强身健体，哎，喜欢，老被女生欺负。我们就是请您跟他来配合一个这个你们在训练当中的一个腿法的动作，好不好？啊，傅恒老师，哎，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手会死吗？不会的，不会的。哎，没事，我这边120已经给你准备好了。好，好，我们接下来就屏声静气的看啊，这个怎么着？我们是练什么？不是，你可以来展示，来可以这样拿着，一，他左手力量重，我好重啊！你看我这还没使劲呢，你看。你看，你手腕扣点，这样对你好了。一二啊，对，这个在前，那个在后啊，窄一点，看，来，很紧张。二，啊，一二，喂，不能再吓人了。哎，我们还看看您的腿法。啊，请出我们这个现场最庞大的、力量最大的保安群体，祝你平安。你这样拿。你这个胳膊往里一点，对，两个把这样，对，要不然的话蹬你胳膊蹬伤了。OK。对。稍等啊，你还想说点什么？老婆，我爱你。你被女人踢过吗？没有，没有，没有。你被这个在获得过这么荣誉的女选手踢过吗？那更没有啊。那你应该觉得荣幸啊。自求多福吧，啊，也许这是你最后录这一期节目了啊！大家掌声送行啊！再见，观众朋友。开始。好，哎，嘿，嘿，真的倒。不合约倒太假了，我没看清，没看清，没看清，真的轻了，太轻了，太轻了，使点劲儿，他撑得住。来来，我们来喊节奏，3、2、1，站稳了。炫啊！我觉得其实，在我们的概念之中，女生一直都是比较柔弱的，然后包括我自己也是很爱哭的。但是她完全展现出了一种女性的力量之美，我觉得这个给人带来的震撼是巨大的。是不是在鬼门关走了一道？刚才不是踢了两下吗？第一下是疼，因为她踢到的是我肚子的部分；第二下就直接。没感觉，瞬间哇，很大的冲击力，一下子。你还敢说你5分钟能搞定投资人吗？我肯定不能用打的。啊，那我还是要用嘴吗？啊，除此之外，你有没有感受到，这个女生居然有这么大的力量？哦，真的是完全没有想象到，完全没有，完全没有，是吧？那我让你感受一下，你今天受这么一踢，是值得的。来，有请工作人员把腰带拿上来吗？啊，让你看看你是受谁踢的，你看看，你看看。哇，太厉害了！哇，闪闪的奖杯！哇，我的奖杯，这只是其中的一少部分。好，来，我们让这个唐晶介绍一下。这个是，曾经打武林风的这个，然后这几个呢，全都是打昆仑决的。还有好多奖杯，然后这只是拿来一少部分，而这个呢就是，当时得的这个，就这，因为金腰带啊，它并不是说纯金的，但是在我们这个职业里边，相当于呢是最高的荣誉了。哎，您记一下，我们看看，您记一下，我们看看，啊。谢谢。我也想记一下，哎，能不能让他也感受一下？没问题。哇，哎，哇，感觉像系裤带。怎么有点那么？打鼓。说话，感谢天津 TV， 感谢 TV， 感谢天津 TV， 感谢涂磊老师。这个我腰带掉了，你这个裤子掉了，很帅吧？你介绍就为什么像哪吒一样？不，你要霸气一点。跟你说。以后谁再抢我的话，饶不了你们！不是你这一小人得志的样子，他这一看就像偷来的，哎，真的蛮重的。哎，这个当时你拿在手上的时候，那种感觉是什么？其实我觉得我打的每一场比赛，我觉得都是战胜自己吧。
因为觉得你在擂台上，你举起奖杯，你举起你所得这个荣耀的一瞬间，你觉得你平时训练受的伤、吃的苦，我觉得都是值得的。拿了奖之后，再看你的对手的时候，是不是没什么恨意了？呀，我们常人很难理解，啊，前一脚在上面还打得头破血流，下后面就要拥抱，我们总感觉我们好像做不出来，没有那种感受。你们那个比完赛之后，看着对方身上受伤的样子，然后还要跟他击掌啊、拥抱啊，那种感受是真诚的吗？是真诚的。我们擂台上永远都是对手，哪怕他是你的最好的朋友，但是你上擂台了，你跟他同时来竞争打比赛的时候，那么我们在擂台上也不会手下留情的，但是我们在台下肯定都是朋友，因为擂台上是勇敢者的游戏，而且也是这种公平的游戏，所以你在擂台上没有什么这个敌人之分，有的只是说你凭你自己的发挥，你自己的能力。你今天有幸跟冠军比试了一下，被人家踢了一下，是你们也是对手，你们也拥抱一下。很公平，自信，那种直觉，他所有东西都让我看到，我特别的尊重啊。舞台是公平的，我眼里只有我的目标，我的对手，那一刻我要赢，是我唯一的目标。对，而且要他会有那种满满的。你当他说这一刻看着我的时候，特别的柔美。他说我是女性，对，其实我有女性的特质。我就在想，如果我抱他的话，我都像抱一个小妹妹一样的，很心疼他。你看到的是他的强大，你没有看到他的软弱吗？我相信如果他今天不是打扮成这个样子，穿成贺冬冬那样，他肯定也很女。是的。唐晶，那你其实也是很渴望被保护的是吧？因为我觉得会很多人误会你说你太强壮了，你不需要保护。其实我们看到都是结果，都是奖杯。其实在你在这么多年的练习的过程中，是不是也有脆弱过吧？肯定是吧。其实我觉得无论再坚强的男人还是女士，我觉得应该都会有脆弱的时候吧。当你遇到困难的时候，或者你遇到一些事情你觉得你不知道怎么办的时候，我记得印象最深刻的呢，就是好多年前的时候，我跟一个180多斤的一个男士，我们打地面这种柔术实战。当时呢是他的力量比较大，我的肋骨呢是他在锁我这个十字固的时候，生生的把我肋骨给我做这个骨裂了。当时呢是因为当时我家里人并不知道习武的，我习武其实我是偷偷的去练的，然后那时候呢我就没办法，然后也不敢通知朋友，因为我平时呢也是一个这个性格比较坚强的人，我不希望我这个比较太弱的一面给展示给别人，所以那时候呢我每天呢我还是坚持到训练馆，那时候我根本就训练不了了，但是我还是要去训练馆看教练在教别人什么，然后回到家以后呢我休息什么的。但是那时候其实躺床上以后呢，我再起来的时候其实是非常的困难的，因为肋骨受伤了，你呼吸你都觉得很难受的。所以那时候呢我觉得应该是我比较脆弱的时候。自己偷偷哭了吗？是这样，是这样。就包括我从小到大，就比如说我爸爸打我了，但是我绝对不会在他面前哭的，对。然后我会偷偷的在没人的时候我去抹眼泪，但我也不知道我这性格为什么会这样。这一点就是你看，像我们职场上那个工作的人也是一样，在外面你要展示出你的那个状态，因为你要带领团队啊，或者去跟你们一样也是在打仗，也是一个擂台，也要赢。但有的时候真的可能回到家的时候自己觉得委屈了或者说什么的，也会偷偷的哭。所有的粉丝都会欣赏你的毫不费力，但真正懂你爱你的男人才会知道你心有多累。你要找的就是这样的男人。是的，希望你能够早日找到属于自己的姻缘。也非常感谢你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谢谢。谢谢。来，谢谢。谢谢主持人。
陈岩，男，35岁，山东人，华中师范大学本科在职，市场营销专业。各位企业家，大家好，我叫陈岩，来自山东济南，今年35岁，最高学历华中师范大学在职本科。我是一个斜杠青年啊，曾经做这个教育培训行业的市场工作，然后在工作之余呢，开始自主创业，创办了一家属于自己的音乐工作室，一首原创歌曲《雁过留声》实现了带着妈妈登上舞台的梦想。今天来到我们非你莫属的舞台，就是希望能够得到一份能够把我两份工作内容完美结合的工作。谢谢大家。欢迎斜杠青年，我们都是斜杠青年。到底什么叫斜杠青年？就是斜杠，他有很多身份。跨那么多行干嘛呀？没有办法，被逼无奈的。被逼无奈？对，是因为相亲。我最初只是做教育培训，就单独这个行业。然后相亲对象就说啊，你一点才艺都没有哈，人生毫无色彩。然后我就好自己，我因为我学第一专业是中文，比较喜欢写词啊，然后我就开始做一些原创歌词，然后就开始涉及，也比较喜欢音乐，开始做音乐相关的工作。然后好啊，然后又有相亲对象说了，做文艺的不靠谱，然后没有办法，就这样被逼成斜杠了。哦，是这样的，看样子你的一路情路比较坎坷呀。不是很坎坷，但是被扎得很痛。哦，你谈过几个吗？谈过三个。三个，这个都是因为什么原因分手的？趁现任在这儿好好提一下。我就因为现任在这儿，我才不要的。是因为现任在这儿，我们才要坦然。对，我们现任不在意的。第一个就是在大学时，就像很多大学生一样，就随着毕业感情也毕业了。第二段就是同事，就在一个单位工作，然后从那之后就知道再也不搞办公室恋情，因为会把各种情绪带到工作中，特别影响工作。第三个大约是在6年前或者7年前的事情了。然后那一段就比较奇葩了，就是两个人好了一段时间之后，眼看就要结婚了，然后这个女孩就不见了。哎呀，她是对你有多失望才会逃婚的？她并不是吧，就是最终的原因是因为她是一个单亲家庭的孩子，对婚姻有一定的恐惧感。哎呀，有点同情你了。没有必要同情，因为你现在也找到了个现任。对，是的，我现在很幸福。幸福不幸福那谁知道啊。姑娘你好啊。托丹老师你好。恭喜你接手了这个烫手山芋。你是他的终结者啊。是的。请问听了他那前三任的故事啊，你有什么感受？如果没有前任的话，可能没有一些感情上的经历的话，是不是对我们以后的相处也要感谢前任？对啊，感谢前任啊。但是也要警告前任不要死灰复燃，万一那个落跑的新娘她又回来了呢？对不对啊？你们俩怎么认识的？我们两个通过演出，因为她是小提琴老师，然后我做原创音乐也上过一些舞台去唱歌，然后我们两个就这么认识了。我们看上面的这个工作经历一共有3份，你说最自豪的那一份？最自豪的其实就算做音乐了，因为我不是音乐专业的，我中文是学的文秘专业。然后刚开始做的时候，大约从2013年开始，就是试着做音乐这个东西，受到很多的非议吧，因为音乐专业的学生看到我做的那东西会觉得啊，你这什么。然后我就觉得既然喜欢这个东西，开始做这个东西，我就要把它达到一个高度。然后2014年的时候，我妈妈生一场重病，生病之后，我为我妈妈写了一首歌词，就叫《雁过留声》。我写完这歌词的时候，我就想，等妈妈康复之后，我争取把它做成一个成品，做成一首歌，然后呢，希望把它带到最大的舞台上唱给妈妈听。然后，经过了整整4年的努力，在2018年的时候，我终于带着我62岁的妈妈，站到了我们中央电视台《幸福这样单》的舞台上，唱了这首歌。还挺坚持的。陈岩，因为我刚才翻了一下你的微博，你的微博认证是歌手。对，而且我看见你最近一个月参加的各种节目是非常多的。我想知道是你未来2-3年吧，就你的主业到底是什么呢？因为你已经是按认证歌手的这条道路在发展呀。
对，目前来说确实音乐算是比较喜欢的，而且女朋友也是做音乐这块的，所以就想结合一下文字啊，然后艺术类的东西结合在一起做。那你到里面是什么工作呢？我是希望还是以就是文字文书或者文案为主的。如果说清楚哪种文案，就是文案策划。你要求多少钱薪资？6000。从你的专业功底上来看，如果说现在背景要6000，有点高了，你得去调整一下你的薪酬。如果说你想拿到6000，那你就把值6000的能力再亮出来。好吧，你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我们可要选了，我担心这灯啊。我也担心啊，我也担心。还有什么要说的吗？没有。第一轮选择徐厚林，剩下的都是要听歌的。哎，还有九盏灯，天生我有才。天生我有才，你是要跟你女朋友合作是吧？对，我都带着小提琴来了，你看现在上来吧。好。我突然觉得你女朋友的舞台范儿比你要强很多。你干脆算了，你不要应聘了，让她应聘吧。你走吧，你走吧，你走吧。好了，如果不希望她跑，允许你在这个舞台上向她求婚。但是我好像什么都没有带。没关系，求婚最重要的是一颗心，又不是戒指和鲜花。对不对？真的要求吗？什么叫我真的要求吗？你在问我们吗？赶紧的，你要自己决定啊！啊，真的好突然，我觉得求职变求婚了。其实我想象过很多次，但没想到是在求职的舞台上。我希望我们在一起之后，结婚之后，永远快乐，永远幸福，可以吗？我，你愿意吗？你也可以说你不愿意，没关系。不愿意。来亲一个，亲一个，这个时候还不亲，这个必须亲一个。哦，可就是谁吴老师，你瞬间变成司仪的感觉。说句实在话，我之所以让他求婚，是因为我害怕他待会儿找不到工作。待会儿，因为他今天求职的这个路太窄了，万一全灭了，好歹他今天找到老婆呀。总不能落空啊，是不是？再次说明，姑娘啊，这个今天的所作所为都是你自愿的啊。将来如果你要跑也没关系啊，我们不能用一个节目当中的某一个环节的即兴的这样的一种行为来束缚你的一生。那我得要感谢你了，涂老师。你感谢我干嘛？让他终于有勇气说出来了。那你赶紧先休息一下啊，开心不？还是挺开心的，工作已经不重要了。老公这份工作可是一辈子啊。
今天面试就到这结束好不好？好，好，可以结束了，反正我都面了，再见，再见，再见，可以结束了。对啊，就有要美人，他已经不要事业了啊，他说已经不重要了。哎呀，那开心的已经不重要了。不不，走吧，请吧。真的？真的。好，掌声啊！拜拜。真的呀？这小孩好实在呀，这小孩。回来。走了。老师，哎呦，给我乐死！胡老师跟你开玩笑呢，真可。你快回来，我的天堂等待。傻不傻呀？不，我只是配合。你找到老婆了，你没工作，你怎么养啊？我刚才只是配合一下涂磊老师啊，是吧？哎呀，原来我是个傻子，是吧？好，我们来考验一下他的情商。哎，八筒，我提新车了。哎，对，是啊。今天下班带我一段呗。行，没问题，没问题。行，一会儿见啊。好嘞，地库见啊。好。走了，八筒。哎，反正也是路，今天你再捎我一段吧，啊。好。行，走起。好。等你半天了，反正咱俩家离那么近，以后都一起走呗。前面等你啊。同事天天让我捎他回家，我到底该怎么办呢？是你的话怎么办？天天蹭车。这个怎么说呢？我就觉着好像女同事对他有意思。你有女朋友，如果是你，你怎么办？我不烧。不烧你怎么拒绝？嗯，如果你喜欢我就直接给我说，如果不喜欢我，对不起，不好意思，我的车只让我的女朋友来。喜欢你。那不好意思，我有女朋友了。你把她甩了。哎，不甩。这样啊，都同事就坐个车而已嘛，有什么大不了的？不可以，不可以，因为现在很多就是都是有这样类似的说法啊，副驾驶永远只归老。坐后排。后排啊，我不是滴滴啊。啊，那坐后备箱行吗？哎，坐后备箱可以，只要不怕憋死，你坐后备箱。好狠呐！就这道题，我们更关键的是想看你怎么样去拒绝他。其实很多的时候就是由于我们太在乎面子，不懂得去拒绝，所以给自己带来了很大的烦恼。如果今天你只是一个刚毕业的大学生，我觉得给我这样的回答我还是能够接受。但如果对于一个工作这么多年的人，我觉得这个还是有点欠缺的。哎，库尔特，我觉得他情商比你高。哎，他把一个就是很尴尬的问题他化解了，换了一种方式来回答。我觉得其实我同意杨蓉的，我觉得这是其实是这样的。杨蓉就是说，我觉得你这样的解读是对的，因为你的考核标准我一直看不清楚。哎呀，你们别说了，越说到他女朋友脸色越来越难看。没有，这本身我觉得他做的对啊，就是要这样子，就是这是一种界限分明啊。其实在职场上不是这样的。不，我听过这样一句话，说会开玩笑、会幽默的人，情商都不会差。他的回答只是证明他挺单纯，是，而且单纯。其实这个女生在把你当傻瓜，她在占你便宜。对，只是她很简单，这孩子。来，赶紧就她的岗位问问题，好不好？对，还亮着灯。你求的是文案的工作，然后你准备了什么样的文案？策划。我本来就是想应征的是艺术类培训学校，这样就可以把艺术跟文案完就结合起来了。怎么讲呢？就是因为我女朋友是做小提琴培训的，然后我就会经常给她讲。现在的小朋友也好，家长也好，所有认同的服务都是体验式的，就是说他们有参与感才可以。然后我就会跟他讲，如果你在上课的过程中用音乐的方式跟小朋友做游戏的话，效果会比较好。现在他也是用这种方式在做，小朋友家长都比较容易接受。这不是文字策划呀？对啊，这不是文字，这是一个理念，这是一个教育活动策划吧。怎么说呢，其实我在职场十多年，我一直有一个困惑。我就是属于那种，可能你让我去做我可以做，但你让我去表达我表达不了。就是说其实现在也很多这样职场的人特别会说，但是做起来就不行了。我反而就是更侧重于，我为什么说我工作十多年有要求的底薪这么低，我更希望让单位看到我可以一步一步的把工资做上去，而不是说自己去吹上去。但即便是做，那你也给我们看，我们总得看。对，确实准备不是特别对吧，所以这个时间已经到这儿了啊，这个我们对你也够包容的了。
你今天求婚只是一个插曲，我们更多想成人之美啊。但是呢，今天主要的还是求职，没有看到你太多的职场能力，尤其是你说文案方面的能力，你又没有所准备 ，PPT 也没有。纸质的文案也没有，让你即兴发挥也没有，所以有的时候生活就像嘲弄是一样的，兴势冲冲来求职，没有做好准备，对吧？结果呢，这个失败而归，倒是捞着一媳妇儿，这是意外的惊喜，这就是人生，就这样，下次准备好再来啊。第二轮选择去火力。这红色好像庆祝你们俩订婚成功啊。第一次这个失败了的红灯让我感觉到有一种喜庆的感觉，大红灯笼高高挂啊，但音乐有点不是很合时宜。但你女朋友还是笑着，还是微笑的，给你鼓励，她开心就好啊，她开心就好，她有苦说不出啊。刚找个老公就失业了。准备好了再来好吗？好，谢谢你，再见。好，谢谢曹老师，再见。好，这回是真的。我给自己打分，这次一定打零分，因为距离我自己心里的预期太远太远了。准备不充分就是不充分，做得不好就是不好，自己认。来，我们有请下一位。王磊，男，27岁，天津人，自考本科学历，南开大学商务管理专业。各位企业家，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叫王磊，今年27岁，来自天津，从16岁开始接触销售，接触管理，现在已经有10余年的工作经验。在卫浴行业里，我行走了6年，也是多档电台、电视台的卫浴专家。来到这里，希望和各位 boss 们做一个全方位的交流和沟通。我一直相信一句话：选择和努力同样重要。谢谢大家。你刚才说你在电视台做什么专家来着？卫浴专家，也就是大家理解的马桶、浴室锅、花洒等。这个还有专家呢？是。那大家知道，大家装修房子需要建材吧？啊。但您知道您怎么选择一个好的马桶和一个好的浴室锅以及花洒吗？说说呗。首先，大家在去看马桶的时候，一定要掂一下马桶的分量。如果这个马桶分量比较重，说明这个马桶的釉子它是湿釉的，但是对于咱们来说的话，咱们里面湿没湿釉大家都看不见。那大家准备一支铅笔，拿这支铅笔在马桶上画一下，如果出现了就是特别难擦掉，那说明这个釉子不是好釉子。我有一个问题，为什么在所有的这个建材市场或家装，这个卫浴都在第一层啊？因为很多瓷砖和卫浴是不分家的，在咱选择瓷砖的时候就在选择了卫浴，而恰巧瓷砖是在您选择卫浴的时候的第一步，其次就是马桶。我觉得他的专业素养是有的，回答每一个嘉宾的提问的时候的这个速度很快。那你今天来是要改行吗？是要改行。你不是专家吗？你干嘛要改行？卖马桶不好卖了？我从16岁开始接触这个社会，16岁我做过很多很多工作，我是一边摆地摊一边上学的。你家里情况不好是吧？我母亲偏瘫，在我16岁的时候。父亲呢？我父亲是一个普通的工人。母亲是完全没有生活自理能力，生活不能自理。其实压力还是挺大的，其实说出来了，其实也是一种释放吧。16岁开始边工边读，对，自己摆摊是卖啥？就是普通的指甲油，然后我会上很多很多个颜色。我做这个东西，我觉得做销售这个行业，主要是产品知识是一方面，但是你要信服客户，你也要有自己的专业性，我觉得更重要。你怎么会选择卖女孩子用的东西呢？因为女孩子好钱好挣。女孩子为什么就那么好挣呢？因为女性盲目消费。盲目消费啊？对，就是她们就是看见什么嘛都想买，看见嘛都想买啊。
指甲油也是这样，一次买几瓶？对他们一买买十多瓶。那你通常怎么说服别人多买一点？涂女士您好。你好。那个您看看咱指甲油，您觉得我给您涂上试试？我就想要那个涂着性感一点的，偏红色的，或者是偏黑色的，那个味儿还得特别不一样。咱家味道就是别具一格，咱家做的指甲油就是高端。做销售的是造不了假的，而且我实际表现出来的东西，也都能看出来我是一个做销售的材料。有点意思啊，挺好的，女生会喜欢他这样的销售啊。那你这个截具不做了以后，你想改行做什么呢？其实我今天有我自己的一项企业。两家。哪两家？贺东东、贺总。哦，对，他卖化妆品。还有呢？还有呢？然后第二个是张学业、张总。就不一样了，那做活动啊。是因为我后面还会给大家展示一些我在生活中做活动、做策划、做运营的一些东西。你来了以后，你天津那妈妈谁照顾啊？我妈妈去世了。哪一年的事儿？去年的事。我一直从小有个梦想，我想来北京发展，我想就是用我自己的力量去创造我更多的东西，但是我妈妈身体不好，所以常年就瘫在炕上，就忽然之间走了，其实心里很难受，包括现在已经一年多的时间了，其实内心还是浮动还是比较大的，但是我觉得有些梦想需要去追的，如我今年27岁，如果现在不追的话，可能以后就没有时间再去追了。我想去我自己想去的城市，我想做自己的挑战，我想白手起家，我想跟各位企业家学，以后我也想坐在你们的位置上。那他们坐哪儿呢？他们可能会坐更高的位置啊。你今天去赵小叶和贺东东那儿，去贺东东那儿是干什么？去赵小叶那儿是干什么？首先去赵总这边，我想做的是运营的一个经理。那边呢？销售的主管。销售和运营是永远不会分家的，他们都是互通的，而且曾经我做到了千万，我带团队做到了千万的业绩。好，那在第二轮好好说说。好，你要多少钱薪资？10000加。10000加底薪。北京？对。别的地方去吗？别的地方暂时不太考虑。第一轮选择去火流。还有九盏灯。天生我有才。有两点，我这边天生我有才，这边我准备了一个和大家的一个互动，想请贺东东贺总和赵小叶赵总您方便上一下舞台吗？主要是为了就是让自己想演的没那么枯燥，然后也是和各位企业家作为一个互动，因为我其实叫上去的企业家都是我还是比较有意向的企业家。大家可以闻一下这里面是什么东西，你们能确定你们现在闻到的是你们心里想的那个东西吗？是。好，那贺老师您闻到的是洗发香波，或者是那个果冻，你们知道吧，就果冻那个甜甜的味道。你喝一口算了，他是做卫浴的啊。首先贺老师刚才闻的这个东西就是咱家庭用的洁洁灵，还有一个隐形的一个东西，大家可能都不知道，后视镜的后面，就是您抹上之后的话，您再下雨就没有划痕了，就没有雨渍了，您知道吗？哇！但是对于卫浴行业出来的人来说，您擦在您的镜子上，在您平时沐浴的过程中，您出来就可以把您上面镜子上那东西就很清晰，没有不上雾啊。对对对，那这个还挺好的。也是短暂的时间，对，只是短暂的。您要是下雹子，那您放了也没用。他是一个非常有心的人，他能够自己去收集很多的一些生活的小妙招，而且他特别愿意的去分享给身边的人。第一轮意向没有选我们，但是我想说，因为我们明年开始会开将近100个店嘛，对，所以其实我们是很需要很多关于店管理和店运营的人。一个问题，这个店新开一个月之内，我需要有3万的购买过的用户，我可以很低的价格啊，你会怎么做？
首先，您这一百个门店分为 A、B、C 三种级别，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我会给这一百个门店制定活动政策。第三点就是，除了活动政策以外，我还会有一个运营的一些方面的事情，比如说销售人员的提成的比例，比如说人员的管理，我会根据每个人性格的一个区分、一个划分，然后会进行一个相应的一个调动。它其实是确实是表现出了一个专业人员应该有的一个状态。对，这是我从他的反应里，从他的谈吐里感受到的一些东西。王磊，我想问你一下，你刚才在回答这个问题的时候，我发现你一个缺陷，因为你原来卖卫浴是耐用品，然后刚才的甜品是那种高频消费的，其实你不熟悉，所以我的问题是你为什么要换行业？你也许在原来的行业能做得很好，你换行业的动力到底是什么？首先第一点，我回答您的问题，第一点，我不是说我换行业，我是要换城市。所以核心是想换好城市。对，核心是换城市。如果说实话，如果今天北京有很多卫浴行业的，是，我明白。所以今天来到这个舞台也是想打破自己，我觉得我除了卫浴我还能做别的。我觉得我对产品的研究包括一个细心度的话，我觉得我可以做很多很多事情，我觉得不只是做卫浴。因为第一我要跟你说，我们是没有运营这个岗的，活动公司只有策划、执行、设计、新媒体。你要告诉我你能做什么，你在活动里你是做什么的，还是你只做过这种店面活动？我在活动里我不只是在做这一个店面的活动，我做过区域的活动，就是整个天津区域的一个活动，从策划，当然了他们这个活动不是以销售模式这么做的，是一个体验，是一个品牌宣传的那么一个活动。毕竟咱们是跨行嘛，既然是跨行，有之前行业的质疑是很正常的，我觉得我对于这个心态还是不错的。来，第二轮选择是还有一盏灯。好，接下来直接进入谈钱不伤感。我觉得就跟店有关系吧。然后我觉得从第一家店开始呢，我想试一下你来做这个助理店长。其实我更喜欢的是用那些比我更有特点的人，而不是去用那些善于更好比我管理的人。因为我觉得好一个人的特点用得好，其实他会发挥出很大的一个效果来。薪水呢，我是想从8000开始。你以前一定值10000，但你现在是需要学点东西的。那这个8000的后面呢，我觉得是一个你的这个有抽成，我会给一个很高的一个抽成。对，我觉得这样的话呢，对你来说一定比你要的10000要高很多很多。我想问您一下，就是咱们这个就是主要是以哪方面的一个，因为是店长的助理嘛，然后是不是店长助理了，我觉得就是可以理解为就是我们会指派一个品牌的人，因为你不太了解产品对吧？是，但是呢店的事儿是由你来管。好啊，没有问题，没有问题了，考虑一下做出你最后的选择。米卡米卡或者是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米卡米卡。对于薪资的一个还是稍微差一点，但是我觉得我去这个企业干的话，刚开始去嘛，然后做一段时间，我觉得我会完成我自己期望的预期。来，我们有请下一位，常立轩，男，27岁，天津人，天津城市职业学院大专，电脑艺术设计专业。Hello， 大家好，我叫常立轩。今年26岁，毕业于天津城市职业学院。在12岁的那一年，由于家里经济条件不允许，我出来了勤工俭学。在24岁的那一年，我和我的伙伴共同创业，经营了天津第一家分店80后食杂店。直至现在，我们已经有了6家分店。可是由于自己的原因，我觉得自己已经到达了一个瓶颈，所以今天来到非你莫属这个舞台，来提升一下自己的能力。我想找一个有关于市场管理方面的工作。谢谢大家。他有3个标签啊，第一话痨，第二老板。
是不是这事儿是不是真的？是真的，是因为就是前些日子，我妈就一直喜欢唱歌，然后我就说，要不你想买个卡拉 OK 不就是了？但是影响居民，扰乱他们的生活。我一看就在天津挺偏的一个地方，给他租了一个底商，也没有多少钱。然后我说妈，你在那儿干个就是 KTV 吧。然后他说行啊，就是那种专门应对老年人的那种，一块两块一位的那种，不为了赚钱，就为了让我妈开心。哦，对。说第二个话题，话痨，是话痨吗？是话痨，我不是能说，我能让我的另外一个朋友变成话痨，就是就你引动一下试试看，库尔特，就那个瘦得像麻杆的样子，长得挺帅的啊。那咱一会儿晚上约个饭吧，我绝对能让您跟我聊到一块儿去，好吧？晚上都不吃饭，没看过我的身材吗？哦，要不您这么瘦吗？原来是这样，一天吃一两。一两饭，累了我一次。算了算了。像别人家就是住楼房，门对门都不知道贵姓或者叫什么，我可以去门对门喝酒去。我所指的是，不是台上台下就几个人的时候，我能去展现自己，然后跟大家互动，然后我能给他带到我的这边来。那个，还敢说自己是话痨吗？不说这都是话痨，因为怎么说呢，一个人面对15个人啊，真的很难。12个人还有啊，那两个也是人，对啊，我也是人，没死错啊。你觉得还自己能说吗？不能说，太不能说。你刚开始上来说你特别能够提起别人说话的欲望，自己也自信于自己的表达能力。我没有说假话吧？这个个都能说，个个都能把你说死。你刚才说做了一个食杂店，对，做了几家来着？现在做了已经有6家的，6家在商场里面，然后2家在夜市已经投。几年时间？两年时间、是这个吗？对对对，没错。1000块钱就行，我肯定会从最低的水平做起，当然是只能拿最低的工资了。你学到了东西之后，是不是还创业？学到东西，我绝对就是现在。说实话嘛，肯定会。那也就是说，你现在是带着一种股东的身份来学习的。也提高自己的能力吧。如果说应届毕业生，我还能理解一点，因为很多大学生刚毕业的时候觉得我原来是学习的，那我要进公司继续学习，表示一个好心态。你是已经工作过、创业过，然后你还来说我是来学习，学完以后学成以后我要去创业，1年40万人家现在，对啊，你让企业怎么想？其实我们一直在打断别人。其实如果我站在这里静静地去感受他自己的内心和他的状态的时候，一个12岁自己出来创业，14年去打拼回来，今天能够用3000块钱愿意去学习，我觉得背后一定有他心路的故事。我特别想听听他此刻，你最想说我们来到这里我学什么，有什么样的东西促使你我下定决心拿3000块也愿意学。因为我从12岁就出来上班，这些应该都可以调查到的。就是12岁的时候，我就干的第一份工作是在我们天津滨江道那块发传单，6块钱一个小时。然后我洗碗工啊，包括世界500强知名的快餐店，我在那里干了7年。
7年的整整时间，我做到了店长的职位，就是我有很多的经验。之前我卖过房子，就是做过经纪人。我一个月的时候我就卖了2套房子，那是在什么时候？就是在我妈把腿摔折了之后，我们家没房子住，很缺钱。那个时候我不知道干嘛去，我想让我母亲过上更好的生活，因为我是单亲家庭长大的孩子，我觉得这40万现在已经是固定的了，已经。我想去挣更多的钱，给我妈带来更好的生活环境。我觉得如果给我每个月3000块钱，我觉得不少，我可以慢慢的去积累我的经验，然后公司投入我，然后我回报公司，必然公司会给我一定的回报。OK。一个外卖员一个月都能挣到将近2万的工资，而且毕竟是开店的，一个月才挣3万块钱，多吗？并不多呀。第一轮选择去火流，白虎展灯，天生我有才。天生我有才准备了什么？天生我有才，我其实没准备，但是我会跳一段舞蹈。但是我得邀请一个女士，贺女士来，就贺露露，对对，这个可以。完了，就这一个动作，换一个动作。好，谢谢，谢谢，谢谢。来来来，跳的怎么样？来来来来，有活力吗？是不是经常陪妈妈陪妈妈跳广场舞？对，孝子，孝子。哎，现在陪妈妈跳舞的儿子真不多哎。真的是啊，真不多。哎、来来来来。来来来，我们进入职场情商课堂啊！来，请看视频。哟，领导，你也接水呢？是啊，专门给你带的高级咖啡，快尝尝，味道怎么样？这咖啡不错，精神了啊！行，继续加班吧啊！半夜3点前把门关上去。嗯，抠门才5毛钱。工作期间抢红包，一人发500，啊，总被老板套路，我到底该怎么办呢？哎，这个问题对你好，总被领导套路，你该怎么办？我反正我就质问他为什么，就是你质问他，我就问他为什么。比如说我是那个领导，你质问我，来来来，您是觉得我就是工作的给您。就是我工作这方面不怎么样，您不想让我干了，那您就说，那我就辞职。我没不想让你干。那您为什么干嘛在杯子上写也不干滚？我就测试，我又不是给你看的。那为什么咱俩走正脸，你正好在对着我呢，对吧？我那个像手崴了，我正好对着你了。那那么多人不崴，你偏偏崴我这，那我跟你有仇啊？对，那肯定是不想让我干。先收起你的脾气。那肯定是不想让我干了，我觉得我真的我。他的情商真高。李轩，你的性格是属于真性情啊，然后。职场里边这种现象真的挺多的，包括老板设定工作时间抢红包套路真的有，我们真的有抢了红包罚款的现象。但是我想说的是，其实老板最在乎的是你有没有100%的去把你的能力贡献出来，同时让企业的企业家们看得到。如果说我们没有在这方面展示，只是在去想老板为啥这样做，为什么算计我，其实老板只是抓那些没有努力干活的人呀，他只是看员工有没有100%投入嘛。如果我们做到那个100%投入的员工，就不会被他套路上的。我今天不太认同这个，你的这个说法啊，是这样的，我觉得制度是什么？制度是做管理，我觉得没错，但是你并不能去给员工去设套。我觉得这个的话是整个的企业是不正的，它的企业文化是有问题的。我的做法跟你会一样，我会离开这家企业，但是我不会用你这样的态度去跟老板去讲。我会告诉他说我们这样做的话，我们公司会遇到什么样的问题。所以我在这样的环境之下，我不想在这边继续下去了。但是我不会像你那样，就是一种说啊什么无所谓啊，然后跟你对着干啊。我觉得这个是没有必要的。所以在职场当中，怎么圆滑的去处理，我觉得这个是你接下来必须要去上的课。他很情绪化，这事不告诉他可以撂挑子不干，这是非常可怕的。你没有责任心啊！你说的那个数据，我们可以选择不相信啊，质疑是我的权利。但我觉得作为一个选手，他一定要足够重视这个舞台和这个机会。就是你刚才说来学习嘛，那你未来也要创业的，那对创业的知识你会感兴趣吗？创业的知识会感，当然感兴趣了。OK， 但是有一个问题，因为我在就是很多的天津的小伙伴其实蛮想留在本地的嘛，那你
因为我们公司在北京，如果你到北京来，你会不会有这种就是离开天津不太舒服？没有没有没问题，因为我经常来北京。那你怎么照顾妈妈呢？我跟爸我妈一块接回来啊，接到北京来。对对，你3000块钱妈妈也不大啊。对，50多岁。对呀、啊，因为妈妈年纪又不大，才50多岁。嗯，3000块钱这个负担就有点大喽。人家有40万的收入呢。那倒是，那真是。来，我们来看看他的社交数据解读。常丽轩对自己的未来充满向往，他情感丰富，喜欢浪漫，生活中容易被感动。小兵的这段解读，其实我认为是有史以来最正确的一次。他很容易被惹恼，但也很容易被感动，他是一个特别感性的人，所以其实跟他在一起搭的还真的要是一个理性的人，而不是他所排斥的。来，第二轮选择去回还有两盏灯，谈钱不是感情。你能做到40万的一年的销售额，就说明你的能力是有的。你40万的能力的情况，你只给我要3000块钱，我觉得很划算，在商言商嘛。我们在邢台市这边马上要开家店，也是河北，而且你有开店的经验。然后呢，这个3000块钱是你提的，那么我这是底薪。市场什么情况，我们具体谈，反正提成会很高。嗯。我们是销售，销售3000家，然后地点在北京。考虑选择。深呼加速器。精灵树，或者是谢谢再见，你的选择是？我选择深呼加速器，去吧。首先要学习这个企业文化，然后再进一步的打算吧。我觉得最后给我留那两盏灯的那两位企业家非常特别适合我。来招聘人才，请将企业的简介和工商信息发送到非你莫属招聘的全拼 H163.com。好的，大家辛苦了，下期节目不见不散。